OK，有点烫嘛，是不是？电子手刹车的好处是，你忘了放开，你踩油门它自动会解除。哦，是这样，妈妈的事吗？一样啊，不会爆冲出去啊。你以为那个是赛车啊？那个要轻，那个转速先拉起来，然后就放手刹车那个。没有，你轻踩它就是它会解除啦。对啊，它是安全机制，怕你忘了拉把手刹车放了。那刚刚家里那台 Mercedes 是怎么回事？它应该不是手刹车的声音吧？那应该是由哪里的发出来的声音？Mercedes 怎么可能没有那种自动解除？在右转哦，车道直走。好，前面的绿灯要右转。那我可以去公车后面。然后右转之后就再右转就进去了嘛，你知道哦。不用十连字，只需要量体温。刷可以关了，它不会自己关，是往上是关。我们不是用 auto 的，它就不会自己关呢、啊。怎么烂？它用 auto 的，小的戴口罩，开窗户。喂，你好，你好，36 OK， 36后座麻烦，后座。你开太快，你是要把它给收给夹了。靠左。哇，你的方向盘怎么在这里很抖？很抖。对啊。是因为它的路的关系吗？是靠左。自动。是吗？想停哪里？这里都不能停，一直前面到白车那里右转。你怎么都在急加、急刹、急踩？赛车开习惯了。哦。后面的车会觉得你这怎么新手？这个一定是新手。好，找个位置停。你觉得好停？这边都可以。好停的是，中间两格的也可以、右边在哦，没事，你帮我们。不行，我爽停哪去停哪？对对对，中间。好，停就好了。是停在两个的正中间吗？对啊，停得好准哦。车位很多是不是？那、你怎么把障碍灯关的？障碍灯是给后面看的。你
太早转回来了。是吗？对，没错，小心前面。这样刚刚好啊。哪有刚刚好、欸？你现在车子是挺斜的，你刚刚好。你下来看了，没关系，下来看。我现在看你停车。这是在停车。来，你先往前直直走。好，你慢慢来，听我说。别急嘛，等一下我自己来。好，自己停。停车不用停。还继续往左打。嗯。不过前面常常会有些冒失的车子会突然冲了。你这，我在停车格内啊。等一下，你停住，我来给你看，你现在是停靠近这里了，已经在线边了。另外一台车停进来不好停。而且会被敲吗？还有这招？你尽量可以靠你那边，我看你不用关窗户啊，你干嘛还停关窗户？别急嘛。你停车还把窗户关起来？你非要把窗户打开是不是？你新手当然要开开啊！哦，我们是都知道啦，所以我们停会很好停啊。你可以打左，然后让屁股先。啊，我只是告诉你，你听不听就看你。你想要跟你平常停的一样是斜的，是不是？不用不用，我也可以放。你太早转回来了。可以了。你喜欢这样子是不是？可以了，是不是？这就是你平常停的样子啊。可以了。你平常停的是不是就长这样？可以了，可以了。对不对？可以去吃东西了。好了，该熄火了。